这里没有药店，药物一般是在当地的杂货铺零售。不大的店铺商品琳琅满目，食品饮料和生活用品一应俱全。这位父亲是来给他的孩子购买治疗疟疾的药物。由于几内亚药品和医疗设备全部依赖进口，再加上运输成本高，还有中间商赚差价，使得药物价格非常昂贵。这一小瓶治疗疟疾的注射液售价高达50欧元，折合人民币近400块。当地很少有居民能买得起整盒或整疗程的药品，居民们生活艰难，小孩子从小就学会了自力更生。小送货员刚完成一单任务，就急匆匆返回卡车旁边，以便能够多运几趟。对于一个9岁的孩子来说，遇到稍重一点的货物，他们很难搬上小推车，力气不足是他们从事这份工作的最大障碍，往往需要雇主帮忙。在几内亚的托科努，雇佣童工的现象并不罕见。在这座简陋的家具制作工厂，108个孩子正干得热火朝天，他们其中有很多在4、5岁时就被送到这里干活，有些大一点的孩子在这已经工作了近10年。家具厂的工头说，这些孩子们都在学校上学，他们只是利用空闲时间或者假期来此学习课外技能。工头挥手把手教授小学员们如何打磨家具。这个只有5岁的小男孩弄丢了他的砂纸，在工头的质问下，他显得手足无措，眼神中充满惶恐。这个本应该在幼儿园接受启蒙教育的5岁男孩，承受了太多这个年纪不该经历的苦楚。工头介绍说，这些孩子在这里学习制作家具的技能，他们长大后都能以此谋生。但从摄像机捕捉到的画面中可以看到，这群孩子们从事的都是一些简单重复性的体力劳动。记者在询问孩子们问题期间，工头一直在旁边试图引导他们回答。经过记者深入了解后得知，这里的孩子年纪在5至16岁之间，他们每天需要工作12个小时。其实这群所谓的学徒就是来此干活的童工，机械式的重复同一动作，一天下来体力消耗巨大，只有成年人才有的腰酸背疼，这群孩子也深有体会。这名只有9岁的儿童向记者展示他手掌上的胼胝，也就是俗称的老茧，这是由于长期受摩擦和压迫所引起的皮肤角质层增厚造成的。他说，刚开始做这份工作时手掌很烫，然后隔天就会长出水泡，水泡磨破后非常疼，但是他仍要继续工作，久而久之就形成了胼胝。根据世界银行公布的数据显示，几内亚的平均受教育年限为 2.7 年，排名世界第186位。小学的入学率为 50%， 到了中学的入学率仅剩 10%， 而全国国民的大学入学率甚至低于 1%， 全国文盲率高达 70%。 家具厂的童工每天早上6点出工，下午6点下班，工作了12个小时的孩子们下班后还需要徒步3公里才能到达居住的集体宿舍。这些孩子的家庭都比较贫困，父母为了一些微薄的酬劳将孩子送到这里打工，当地人称这些父母是出租孩子，他们其中有些人已经有6年没见到过父母了。在几内亚，雇主为了降低成本而选择雇佣童工，因为童工的工资往往比成人少。更重要的是，童工比较单纯和可靠，他们对自身享有权利的认识也较少，故此他们比成年工人更愿意受雇主控制，如愿意加班、不会旷工、不会组织工会及不会偷窃等。大多数童工的生存环境都比较恶劣。回到居住地，这位戴帽子的老者是家具厂的负责人，他充当这群孩子的父亲，而他的3个老婆在此扮演母亲的角色。虽然在工厂一天的工作结束了，但108个孩子仍然不能休息。根据年纪的不同，他们每个人都会被分配不同的家务，如打水洗衣、劈柴扫地等等。直到夜幕降临，饥肠辘辘的孩子们才吃到一口热乎饭。灰暗的房间内并没有照明的灯具，平时他们使用手电筒或者蜡烛照明。今天是改善生活的日子，负责人给童工们安排了平时很难吃到的大米饭，并配上了些许菜汤，这对孩子们来说是难得的美味佳肴。风卷残云过后，一盆大米饭被消灭殆尽。虽然负责人拥有一个规模不小的家具工厂，但由于产量低和成本高昂等原因，导致他的利润并不高。另外，他还要负责108个孩子的饮食和住宿，所以他的生活在当地也算不上富裕。童工们吃过晚饭，简单收拾规整后就会立刻休息。虽然天色还早，
这群孩子也正值嬉闹玩耍的年纪，但他们实在太累了。第二天还需要在凌晨起床，早上6点会准时开工。简陋的宿舍内搭建了一个大通铺，每个房间挤着15到20人不等。这就是几内亚童工最真实的生活，他们日复一日，常年如此。国际社会对于很多贫穷落后的国家雇佣童工的现象仍具有争议性。从道德和人权角度看，一方观点认为，雇佣童工被认为侵犯了儿童权利，因影响其教育、健康和发展等因素，引发了国际社会对于保护弱势群体的关切。而另一部分观点则认为，平衡保护儿童权益的同时，也应设身处地，考虑到当地的经济和家庭状况。许多家庭依赖于孩子的劳动力来维持基本的生计，而停止雇佣童工则可能导致他们的经济困境加剧，从而造成更加难以挽回的损失，如饥饿和犯罪。连最基本的温饱都无法解决的情况下，一切都是空谈。不知道大家对这两种观点有何看法或想法呢？重新回到基西杜古的运输线，另一名卡车司机阿马卡正为当地最偏僻的城镇科宁杜运输物资和药品。他驾驶的是一辆前苏联产的吉尔130卡车，车龄已经有30多年了。吉尔130曾是前苏联销量最大的一款卡车，采用8缸150马力的发动机，运行起来非常好听，但油耗很高。与国产的解放和东风一样，属于中型卡车，后面能带拖挂。中国也曾在80、90年代大量进口。阿马卡从父亲那里继承了这辆古董车。目的地科宁杜距此虽然只有45公里，但是由于地处偏僻，该运输线是几内亚道路状况最糟糕的。阿马卡不敢掉以轻心，眼前的坡道并不算陡峭，但是坡面泥泞，到处是坑。饱经沧桑的卡车行驶在这样的路面上，疯狂扭动的车身，感觉随时都有散架的可能。一个侧滑，导致卡车后轮陷入了深达半米的泥坑，他们必须铲掉几个轮胎下的淤泥才能脱困。这些沟壑是被雨水冲刷形成的，有些可深达1米多。在助手们的帮助下，卡车顺利驶出泥坑。不过该区域道路状况实在太糟糕了，刚出龙潭又入虎穴，千沟万壑的路面让卡车再次遇困，后轮打滑，失去抓地力，前轮一侧被完全架空，3步一坑，5步一坎，他们举步维艰。不过聪明的助手在道路旁边发现了一个白蚁丘，这是很好用的路面填充物。干燥的白蚁丘质地坚硬，只需要把它敲碎撒在轮胎下面，就能起到很好的防滑作用。这比单靠清理轮胎下的淤泥更加有效，且省时省力。在非洲很多国家的偏远地区，道路和车辆的状况都很差，从事长途运输的车辆一般都会雇佣2至4名有经验的跟车助手，他们拥有高超的修车技能，并能在条件有限的情况下解决问题。有时他们需要全程徒步为车辆保驾护航。这个职业我也在往期视频中有过介绍，虽然极其辛苦，但他们的收入并不高，因为他们找不到其他工作，也没有经济能力买车，所以他们只能依靠自己的体力来换取微薄的报酬。阿马卡在助手们的努力下再次顺利脱困。旅途中他们找到一些石块，这在该地区丛林并不多见，这是防止轮胎打滑和陷入深坑很好的填充物。助手们把这些石块全都收集了起来，沿途他们把其中一部分扔在路面沟壑较深的地方，因为返程还要走这里，遇到下雨天路面松软泥泞，这些石块就能派上大用途。夜幕来临，气温骤降，他们距离目的地还有一段距离，巨大的温差让乘客和助手们已感到一丝寒意，撑起来的遮雨布能让他们的身体稍暖一些。45公里的艰难旅程，阿马卡和助手们花费了10个小时。科宁杜是几内亚法拉纳地区达波拉县的一个城镇，生活着大约1万居民。该小镇仅有一个不大的诊所，且没有专业医生。药品和疫苗被第一时间交给了小镇唯一的医护工作者本杰明。这批药物他已经等了3个月，货架上早已空空荡荡。诊所内虽有冰箱，不过由于地处偏僻，电力供应很不稳定，经常停电。为了避免夜长梦多，本杰明需要尽快给当地的适龄儿童进行注射。清晨的科宁杜，已有灵性的村民开始了一天的劳作。
不用为繁重课业而烦恼的孩童尽情嬉闹奔跑。雨后的空气中回荡着虫鸣鸟唱，使人倍感平和与宁静。然而在科宁杜的另外一角，由国际卫生组织援建的诊所内早已忙碌了起来。虽有国际援助，但国家积弱，医疗资源缺口很大，经济困难使得一些人难以获得最基本的医疗服务。这次运来的疫苗是由联合国儿童基金会援助的，主要用于预防几内亚发病率较高的白喉和脊髓灰质炎，也就是小儿麻痹症，还有麻疹和破伤风等常见疾病。这名2岁的婴儿太虚弱了，他无法接种疫苗。这个年纪的宝宝正常体重应该在9至17公斤之间，但他只有6公斤重。孩子的母亲说，宝宝经常因为胃疼而哭闹不止，而他们的家庭无法负担高昂的医疗费用。本杰明说，他通常会拿出自己工资的一部分来帮助这样的家庭，但他无法救助这里所有的人。在几内亚，每100名0至5岁的儿童中，有15个都活不到5岁。即便是活到5岁，也有超过1/5的儿童长期营养不良。根据世界卫生组织的数据，国家财政分配给医疗卫生领域的投入仅占国家财政支出的2.3%，在所有非洲国家中排名垫底。2020年，几内亚每10万人口只有1.4名医生和3.1名护士。几内亚全国医护人员总数仅为1000人左右，其中一半分布在首都科纳克里各医疗机构。很多偏远地区的村庄从来没有过专业医生。本杰明试图用自己的努力来填补这项空白。虽然经验丰富，但他只是一名护士。今天诊治的患者是一名50岁的男子，他的动脉瘤破裂。本杰明清楚，这种重症疾病不能耽误。天价的手术费用和缺医少药，再加之专业医院距此较远，交通不便，这些都导致患者注定时日无多。但本杰明还是在有限的条件下尽力为其治疗。作为该地区唯一的医疗工作者，虽然只是一名护士，但本杰明常年如一日为民众提供最基本的医疗服务，这让他受到当地人的信任和爱戴。他也用自己的实际行动诠释着南丁格尔精神。混乱和纯洁有时候可能并不是反义词，因为在这个国家，二者一直同时出现。几内亚本可以依靠矿产储备的天然优势成为非洲最富有的国家之一，但动荡的历史环境、失败的经济管理、贪污腐败严重，还有周边国家的难民大量涌入，都给该国苦苦挣扎的经济带来了压力和打击。基础设施薄弱，医疗和教育系统缺乏支持，威胁着人民的生活质量。贫富差距日益扩大，使社会动荡的风险不断加剧。他经历了殖民主义、专制主义、军事政变等历史沉痛，它还存在着民族分裂、宗教冲突等潜在危机。种种因素导致几内亚沦为抱着金山吃窝头的国家。尽管改革的呼声此消彼长，但实质性的变革仍然远未实现。摆脱困境需要政府坚定的决心、扎实的改革举措以及国际社会的支持。然而，目前几内亚的局势让人感到迷茫，发展之路依然漫长。愿该国能够尽快走出困局，实现人民期望的进步和繁荣。几内亚政变军人领导人马马迪·敦布亚10月1号在首都科纳克里宣誓就任几内亚过渡总统。几内亚首都科纳克里一处大型燃油仓库18日凌晨发生爆炸，并引发火灾。几内亚过渡政府卫生部长世卫组织29号宣布，几内亚境内的埃博拉疫情已经结束，进入了为期90天的强化监测阶段。根据世卫组织的规定，超过42天没有新增病例，也就宣告了疫情结束。西非国家几内亚过渡政府军方4号证实，当天越狱的几内亚前军政府领导人穆萨·达迪斯·卡马拉已被带回监狱。当地时间6号，几内亚特种部队中校马马迪·敦布亚在几内亚国家电视台发表声明称，在总统孔戴被扣押后，出于商业和人道。当地时间5号晚，北京时间今天凌晨，中国驻几内亚大使馆再次发布安全提醒，提醒在几内亚的中国公民保持冷静，暂勿外出，注意观察周边形势，切实加强安全防范。如遇紧急情况，尽快同使馆取得联系。中国驻几内亚大使。